贼动，刚准备出门，看见家里这样，被导弹轰炸了啊！这是，我心死我了。我天，这味儿直冲脑门，洒的地上到处都是。有急事出趟门先，回来再接着收拾。回来第一件事，我说了真话。你最好有事。先从客厅开始收拾起吧。桌上有油，用热水擦最好了。这边多喷一点，瓶子里加的洗洁精，记得再用热水擦干净哦。溜吃完的槟榔渣直接扔桌上。吃完的早餐我不能顺手扔了吗？救命！到处都是洒的汤汁。杂物布满我家的每一个角落。今早我扔了好多东西，想想有些可惜，我又给捡回来了，哈哈哈。买了好多零食，洗碗专用的手套，把这些纸壳子收起来。把爸妈房间四件套给换了，再来洗一下床。此刻我真像只小陀螺。合着我爸成天学螨虫窝里呢。看见莫老爸睡的那边明显有3条脏印子，这都是他身上的灰，怪不得他成天和我们说床上好痒。时间还早，赶快洗掉，可以拿到楼顶去晒。你们家的零食都放在哪里？看我零食收纳大法，里面的牛皮纸袋可以随意移动位置。这个青豆是我爸的最爱，给他买了好多。千万不要随意尝年份很久的瓜子坚果类食物。整整齐齐，舒服。吧台这边还有一个大零食柜，天哪，这么乱！算了，撵不看为净。这个标签扣好好看，可以分类家里的被子、钥匙。不是，大哥，你咋还没学会拉帽衫？吸尘器3天2头堵一回，是不是要坏了？你可千万要挺住啊！没有你，我可怎么活？客厅收拾完了，干净舒适。你们俩快起来，妈妈要换床单了。抱到了，先亲几口再说。公主请下床，快给妈妈补充点能量。谁推荐我买的这个？好好用啊，再也不怕戳到我美甲了。你在看什么呢，宝贝？妈妈也看看。哈哈，昨晚又点了烧烤吃，不过我每天这么大的消耗，实在多也不胖。整天吃了睡，睡了吃，不胖才有鬼。今天阳光可真好，被子也香香软软的。天黑请闭眼，看看我家有多少灰尘。我天，地上都有这么多灰，拿床上。跟风买了一把雪尼尔拖把，它老会这么翻一下，一点不如别人似的顺滑。谁有买过好用的，评论区提我一下，谢谢。
欢迎姐妹们参观我的房间。我靠这回喷我一手，我只能说不要惊讶，我家每次都能吸出这么多。我妈做饭，她就真的只做饭，后面的事是一点不管。顺便把扫地机器人洗一下，还沾上那啥了。知道这是什么吧？棕色的东西我就不提了。还有的姐妹在吃饭。大家晚安，我要休息了。小猫咪加宵夜，幸福就这么简单，不许生我。